们今天来上最后一个部分的这个就是资料分析啊。那我们今天啊，这个在那个前几节课都已经把那个单变相分析都已经讲完了，我们今天要讲多变相分析。那同样的啊，我们就是不会太注重就是到底为什么会为什么需要做这样的分析，还有它的分析原理。但是我们就是学习统计软体的操作啊，这样子等于等于说就是我们怎么样把这些我们要的资讯把它抓出来，这样子。好，那一样啊，首先先读档读进来啊，读档这件事情哦，这个因为我们读的档案都是同一份嘛，所以我想大家应该已经不是很陌生了，反正就把档案读进来。好，那读完之后啊，你会看到类似这样的一个 data， 那之后我们就要用这个东西来分析。那我们现在啊，要来学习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啊叫做广义线性模式。那广义线性模式啊，它英文名字叫 Generalized Linear Model。那你可能没有听过这个名字啊，不过没有关系，它其实就是线性回归跟逻辑思维归，还有很多其他回归的总和啦，这样子。还有很多其他回归哦，我们都没有讲过的哦，甚至你在生统的课程也不会有学到啊，像什么 Poisson Regression 啊，没有学过吧，对不对？还有一堆有的没的啦。那这些东西啊，这个它总称叫做 generalized linear model。那我们比较常用的就是两个啦，第一个就是线性回归，第二个就是逻辑思维归。那线性回归我们要怎么用这个函数来做呢？我们来看一下。好，它的标准写法是这个样子，我们把它全部贴过来，然后拆解一下它的语法部分。首先你要先定义一个 formula， 这个 formula 用这个小老鼠，这个蚯蚓这个符号。蚯蚓这个符号，这个是不是我们前面那个 t-test 啊那边都用过了，对吧？我们把我们想要分析的 y 变相，就是我们的 e 变相，把它放在我们的这个的左边，蚯蚓这个符号左边。我们现在要分析的是 EGFR， 那它的 x 有哪些呢？我们在那个就是 t-test 啊那些的时候，我们右边是不是一定是放类别变相？然后我们在做 ANOVA 的时候，是不是有特别注意到，我们要先把那个，我们要先把我们放进去的那个东西，然后把它 factorize。那所以啊，同样的，在我们现在要命名我们右边的类别变相，我们全部都要给它加上 factor 这个就是这个函数。那这个 factor 这个函数里面包的这个物件，自然它就是类别变相了，这样可以吧？好，那接着用加号去增加不同的项次。那一个 linear regression 或者是一个 logistic regression， 它的右边它的 x 它可以放入 x1 x2 x3 嘛，对不对？所以用加号把它们合在一起。好，这样子的话我们就会产生一个东西叫 formula 1。这个 formula 1啊，你如果去看它的这个，它大概就会写成这个样子。好，那接着我们 glm 这个函数把 formula 放进去之后，告诉它我们要用的 family 就是我的 e 变相， e 变相是什么分布，一变相什么分布，也就是说我现在是在用 linear regression 还是 logistic regression， 我需要用这个参数来下指令。 linear regression family 后面就等于 Gaussian， 高斯分布，常态分布的意思。那 data 等于 date， 那这样子的话我就可以得到一个 result， 这个 result 你直接把它 print 出来，你看到这个样子结果，你去问它 class， 你发现它是一个特殊的物件格式，对不对？并不是 list， 也不是什么，所以它铁定是一个 S3 class。 你要带 LS， 你可以看到它里面有一堆东西等着我们去找它，这样可以吧？好，那我们这就是我们标准的这个就是 linear regression 的做法。好，那你会说这边有非常多东西啊，我有这个假如说我其实想我现在可以找到它的这个 coefficient， 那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它是不是没有，假如说没有标准差啊，没有这些东西。那这个标准差在哪里呢？这个标准差我们在里面看得到吗？好，你可能会发现我好像看不到啊，对不对？好，事实上它里面有啊，但是这里面好像暂时我好像看不到，对不对？好，那我们这个 S3 class 除了 print 会出来特殊的东西以外，我们是不是有特别教过还有 summary 跟 plot 这两个参数可以用？好，我们试试看。我们试试看 plot 好了，其实我没有用 plot 做过它。好，没有，plot result 1，我们来试试看。它真的有图吗？我靠，真是神奇啊！你看，还真的有，对不对？
好，不过这不是重点啊，重点是我们现在如果用 summary 的话，它是不是出来的报表里面，它出来的报表里面是不是就有一些我们想要的东西了？举例说，像 standard error、t value 还有 p value 这样的东西，这样可以吗？那有趣的是啊，我们可以把 summary 的结果啊存成 result to。好，那这个 summary 的结果，你存 result to， 你看 ls 它之后，你看，它的东西是不是跟 result one 里面的东西是不是不太一样？不但不太一样哦 ，result two 里面的同样都是 coefficients， 它是不是就有这些东西了？可是，在 result one 里面的 coefficient， 它是不是就没有 standard error 跟 t value， 还有这个 p value？ 好，所以说这样你知道了吧？我们想要的东西实际上是这个 result 那个 summary 之后的结果，这样可以吧？那 summary 这样子你就懂说，为什么 summary 之后它会换东西？因为这是一个 S3 class， 这样可以吧？好，那接着这个指令的格式应该会比较泛用，你要好好学哦。就是我们上面这个方法是标准的，你去也不能说标准啊，就是比较常见，你可以去看到，就是人家如果打想要做 GRM 的话要怎么做。下面这个方法也可以，首先我先把 data 它里面的 diabetes。先把它转成类别变项，再把它的 income 转成类别变项，都转完之后，我用data 里面的我的 y， 然后这边有一个点，这个点是什么意思嘞？这个是不是就是 formula？ 这个意思点的意思就是说，我啊用所有 data 里面的变项，然后我在 data 里面去索引，说我只要 diabetes、SBP 跟 income 这三个变项，这样子的话，我就可以把所有的，我就可以透过这种方式。去选择我要分析哪些变项，然后把它让它全部分析，然后不用打上面这个 formula， 因为上面这个 formula 我要打的话，我是不是就要用一些什么 paste 啊什么去贴，这个比较麻烦一点，这样可以吗？好，这样的方法也可以打，好，得到的结果是一模一样的哦，这样可以吗？好，那如果你可以接受这个样子的话，我们先暂停一下，然后给大家做到这一步，好不好？好，那我们继续来看一下。那首先，我们觉得最需要的讯息一定就是 result two 里面的 coefficients 嘛，对不对？它里面有四个讯息，一个是斜率，然后 standard error、t value 还有 p value。那我们怎么把它弄出来嘞？同样，我们可以透过索引函数把这个结果把它弄出来。那这个结果，如果你去打它的 class， 你会发现这是一个 matrix， 所以非常好操作，对不对？我们已经学会如何去操作 matrix 了，包括加一个。Colon 啊，或什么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什么讯息重要，但是它没有，好不好？是不是就是95% 信赖区间？好，95% 信赖区间 ，paper 上常见的格式是什么？点估计，然后括号95% 信赖区间多少到多少之间，对不对？好，我们来看怎么弄，是不是跟我们前面那个就是去把那个就是平均值啊跟标准差，把它用 format C 固定为 n 个小数位数非常像。所以我们同样的，我们又需要用到。这个东西，好，那在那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 PT 是怎么去计算出来的哦。你可以看一下这个 P my P value 这个 ABS 这个东西是不是就是它的 T value？ 然后我把它用 ABS 就是 absolute， 就是绝对值的意思。把它取完绝对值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用 degree of freedom 等于 result to 的 degree of freedom。然后啊，这个 p value 双尾，所以是2倍。这样的 my p value， 它跟这个 coefficient for 这个，它提供 p value， 它的答案会完全一样哦。我问它 all equal 等于 true 这样的有东西是吧？所以说这说明了什么意思？就是啊，这个 pt 这个函数就是帮助我们去查 t 表 ，t 分配的 t 表这样子。那这个我们算出来的这个，我们就知道说它那个 p value 是怎么算出来，它其实透过 t 分布。弄出来嘛，对不对？好，所以说啊，这个我们先学一下，因为在算95% 信赖区间之前，我们要知道它加减是几倍的 standard deviation 嘛。那如果常见的话，我们的常计是1.96嘛，对不对？1.96这个东西怎么来的嘞？是 QNORM 0.975，这是什么意思嘞？NORM 就是 normal distribution，Z 表的0.975，97.5%是1.95996。所以这非常接近1.96嘛，这样可以接受吧？好，那这个PNON 1.96 QNORN 0.975就是
Q 前面加 Q 就是把百分位数转成 Z 值或是 T 值之类的，前面是 P 呢，就是把 Z 值转成百分位数，1.96他就告诉你0.975000021，这样可以吧？好，那这个 PCHIQQ 开头就是代表把百分位数转成卡方值嘛，对不对？我们加 CHISQ degree of freedom 等于一的时候，这个东西是不是就是这个东西就0.9，这个0.975的 chi square 嘛，对不对？0.95 chi square 它这个东西就相当于是这个东西的平方，这样可以接受吧？这完全一样。好，那3.84，好，这样应该很可以接受吧？知道我在做什么、哦？好，知道我在做什么之后，我们就要来计算95% 信赖区间的上界及下界了。好，怎么计算呢？我们先把mean 跟 standard deviation standard error 把它算出来，然后下界就等于 m 减掉 qt。注意为什么我们不用 1.96， 这样比较精准嘛，对不对？那自由度在变的时候，这个 t 分布也会做一些改变嘛，对不对？好，那这样乘以 s， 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算出 ci 的下界，这是 ci 的下界。好，那 ci 的上界怎么算呢？ ci 的上界就是减的给人加的嘛。好，这样可以接受吗？解的给人加了，这样就是 CI 的上界。好，那我们怎么把它变成这个一个平均值加减标准差的格式呢？不是，就是 95% 信赖区间的格式呢？我们是不是可以先把它小数点为三位为一个单位，然后把它用 format C 把它做一个格式化，格式化完之后把它全部贴在一起，这是不是就是我们想要的结果了？这样可以接受吗？这个东西如果我们可以把它弄回这个矩阵，怎么弄回这个矩阵呢？我们可以再给它一个新变项，假如说就是95，现在 coefficient 长这样哦， coefficient 里面的，我们给它假如说，slope 等于为什么不给我加呢？好吧，那。那我们用 C 半也总行的吧。好，你这样是不是看到它的右边是不是就出现了我们想要的东西了？这样可以吧？好，那我们现在学会了线性回归之后，你的整个流程操作流程你大概知道吗？逻辑思维归非常的简单啊，没有什么不同，把一变项改成二元类别变项，二元一定要二元类别变项哦，然后啊把 family 从 Gaussian 改成 binomial， 这样就是做逻辑思维归了，这样可以吧？这个应该不会很难哦，几乎所有人都会，好不好？好，这样就是做逻辑思维归。那逻辑思维归跟线性回归有什么不一样呢？第一个不一样是我们在打完 summary 之后，你看到 result for。你看到 result for 你看到了没？它是 z 值，它不是 t 值，对吧？所以它的查表是要用 z 表，不是 t 表哦。那怎么查 z 表？用 qnorm 嘛，对不对？好，那第一个你要用 pnorm 去查这个，就是去计算这个 p value， 这个用我们就不算了，好不好？你需要哦，这里是要用 nori， 这边是要用 nori， 不可以用 qt， 对啊 ，qnorm 这里我写错了，好不好？这个等一下我马上就会把它改掉了。那你把这个东西改掉了以后啊。这个你出来的这个 odds ratio 最重要的事情是你需要啊给它做 exponential， 这个是转变为 OR， 这个是唯一不一样的地方哦，就是我们把信赖区间算完之后，我们要把 odds ratio 转出来需要做 exponential， 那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把这 odds ratio 的 95% 信赖区间给算出来了，透过这个方式。好，首先你要先把 coefficient 的等于 result for 里面的这个东西。好，这样你就可以算出每一个 value 的 95% 点估计跟 95% 信赖区间，这样懂我的意思吗？好，那你现在要做的事情非常简单啊，就是我们啊现在希望你啊可以就是有时候你是如果你给使用者一个函数，使用者随意输入一个一变项跟数个自变项进行运算，输入的格式可以由你来决定，好不好？那接着，如果使用者输入的一变项是连续变项，就做线性回归；他输入的
变相是类别变相，先确认是否只有0跟1，如果是的话就做 logistic regression， 然后根据运算的方式选择你要 present 的是 odds ratio 或 slope， 这样可以吧？那这个类似 结果希望类似这个样子。好，那你就做一下这个练习题试一下。好，那我觉得这一题就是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被前面的那堆，就是因为你们没有看过 GOM 嘛，对不对？给混淆了啦。那当然其实没有很难嘛，为什么？因为其实我们该有的东西都有了嘛，前面这个东西它本来的，对不对？那后面这个东西是我们怎么加上去，其实我们也是有讲嘛，对不对？所以说这一题啊，其实关键就是我们要怎么把这个资讯把它合并进来。那怎么合并进来？我刚刚有用嘛，就用 cbind 这个函数嘛。那你说这个 color lens 怎么加呢？我们有个函数叫 color lens 嘛，对不对？所以说啊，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一串语法，我们直接复制贴上看一下。如果你直接复制贴上看了之后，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它其实啊，就是 y 我们要吃进来，然后 x data 我们要确定 x data 就随便它放几个变项都可以嘛。那这样子的话，我们是不是就可以用前面的在这里这一种方式，你把 x data 放到这里来，然后给它用点说全部的变项我都要用，这样它就会进去了嘛，对不对？好，所以说到了这里来讲 ，x data 进来之后，我们首先判断 y 它是个连续变项还是类别变项。它如果是连续变项的话，它如果这样子的话就是类别变项嘛，它的 levels 小于10，这个10你可以自己改啦，好不好？这个不一定什么是正确的。好，那这个如果它 level 小于10，它就类别变项。是类别变项的话，我们就判断它是否都是0跟1，如果都是0跟1我们才让它做，不然的话不让它做。都是0跟1的话，这个 mean 这个0跟1就是这个东西是否后面都属于0到1。好，如果这个东西不属于连续两个 true， 那你把连续两个 true mean 起来，它当然就是1嘛，对不对？这样可以接受吗？你们思考一下这几个组合，这个东西 percent 它后面是不是0到1，可以接受吗？那前面如果是1 2，它出来是什么 true false 嘛，对不对？它命起来是什么 0.5， 对吧？那除非它两个就是0跟0，它也是0到1，这样子的话它 true 起来才会是它命起来才会是 true 数才是 100%， 这样懂意思吗？前面跟后面完全相等，可以用 mean 然后用 percent in percent 来去做一个判断。好，那完全相等的话，我们就可以做这个 GLM 这个函数，那并且用 binomial 来做。那注意啊，在这里我、靠，我没有把它改掉、真的，我刚刚不是已经改掉了吗？奇怪，不然我来看一下，多重整几次。我靠，我改掉了下面啊，我、靠，这我这个东西这个地方要改成这个，要改成这个 QNORM 好不好？这个我等一下改，等一下你就会看到正确版的这个，就是等一下你就会看到正确版的这里，这个、上下要交换，这里应该用 QT， 这里要用 QNORM， 这里要用 QT 才对。好，那这样子做完之后，最这边结果都是完全复制贴上就好了嘛。最后我们把这个东西 combine 起来变成这个结果，好，这样可以吧？好，那这个 slope 的部分也一样。好，这样子的结果我把它读进来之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怎么运用这个函数。我们运用这个函数，我们先把类别变项变成 factor， 然后接着 my function 做出来，它是不是不行？为什么？因为它的 y 啊不可以是三个类别，它 y 如果是 education 就是三个类别了嘛，对不对？我们把 education 改成 disease，它是不是就可以做了？把 delete 改成 EGFR， 它是不是就做连续变项了？这样可以吧？好，大概我想就是这个样子了。啊，你们等我一下，我把它改一下这个答案哦。好，那我们继续来看一下这个结果好不好？那这个我们出来的这个结果，我们发现了什么问题？现在 income 这个东西它到底跟我们的 outcome 有没有关系？你们觉得有没有关系？啊，谁说有的？没关系，你有的原因是什么？啊，你好歹得看个 p value 吧，对不对？啊，你们发现一件事情，什么 income 是两个类别，对不对？那这两个类别里面啊，其中有一个类别，它是，比方说这个地方，这个一就是一跟零比嘛，对不对？一跟零比有没有显著差异？我们这样看起来好像是没有，对吧？
那二跟零比有没有显著差异？看起来好像是有。那这样到底英抗跟这个我们的这个 EGFR 到底有没有关系啊？来猜一下，有没有？我们很久没有点名啦、啊，大家都不太认识啦、啊。蔡仁翰，你觉得呢？你觉得没有？你觉得要有关系，就是两个都有吗？应该是。啊，那个我们再找一些人好了、啊，好不好？哎、欸，简少有没有学过啊？遇到这种时候怎么办 ？No idea， 没关系啊，我会教了，好不好？这个，哎、欸，其实哦，你们判断标准都错了，好不好？就是根本不可能用这样的资讯去判断到底有没有啦，对不对？好，这边有没有人有做过 SP 写用过 SPSS 或 SAS 什么之类的经验？好，如果你有用过的话，你会发现一件事，它其实还有一个 global p-value 啊，对不对？Incon跟它的 outcome 就是这种超过两个类别的变相哦，它对 outcome 应该会有 global p-value 啊，不是说这两个都显著，大概它就显著没有问题，都不显著就无关，这个大概没有什么问题啊，对不对？但是各一个的时候，它应该要有 global p-value 啊，不是这个样子，好不好？好，那我们怎么计算 global p-value？这个 global p-value 的算法叫 weight test， 这 weight test 啊，它的算法非常，就是你们可以参考一下，我们平常是怎么去计算那个 p-value 的？我们平常计算 p-value 的方法，实际上是来看一下哦，就是这个 m 减掉零，那除以 s， 对吧？这个就是可能什么 z 值啊，或什么之类的，对吧？这个公式有没有人不知道的？你们应该都知道吧，对吧？除了蔡仁翰以外啦，蔡仁翰可能不知道是很正常的。剩下的人应该都知道这个公式吧，对吧？那这个公式啊，我们把零是不是可以把它去掉？那是不是就 m 除以 s， 对吧？可以接受吗？可以接受 m 除以 s 就是你的点估计除以它的 standard error， 这个答案就可能是什么 z 值啊、t 值之类的。你看讲义上面它也这样写的嘛，对不对？好，但是啊，如果我们可以把这个公式改成 m 乘以 s 的负一次方，这是什么意思呢？ s它是不是 s 分之一？是不是 s 负一？是不是就 s 的导数？这样可以吧？所以 z 等于 n 乘 s 的负一，这个没有问题吧？应该没有人有任何问题，对吧？好，那 s 的负一是不是等于 n 乘以 v 的？这样可以接受吗？啊 ，v 就是它的变数嘛 ，standard error 跟变数的关系就是平方嘛。可以接受吧，所以就负二嘛，对不对？好，那有趣的事情出来了。那如果我们把两边一起平方 ，z 平方，它等于什么呢？它是不是就等于 m 平方乘上 v 的负二的平方？可以接受吗？可以啊，会不会太难？应该不会吧，对不对？好，那就等于 m 平方乘以 v 负一，可以接受吗？好，等于 m 乘上 v 的负一，再乘上 m， 这样可以接受吗？好，哎 ，z 平方是什么？是不是卡方子？可以接受吗？等于卡方子哦。好，如果你这一串下来你都没有问题的话，你就知道哦，这两个是我们要的，卡方子等于这个东西，等于点估计乘上后面那个变异数。的导数，这个我不知道什么玩意，对不对？但是再乘上个这个点估计，这样就会等于我们的 chi square。好，我们来试一下，好不好？我们来做个实验。好，这里一样啊，我们先把这个结果算出来，好不好？我们先把结果算出来。好，这是我们的结果嘛？我们的结果这个 coefficient 就有点估计了，对吧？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哦。接着有一个东西叫 VCOV， 这个 VCOV 啊，就是我们刚刚的那个 V 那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我们 VCOV 的意思是 Variance Covariance Matrix， 变异数共变异数矩阵。这个变异数共变异数矩阵啊，你看的时候它是不是它的这个左右是对称的？它是斜角对称，你看到了吗？斜角对称。好，它的负一是什么呢？其实就是它的反矩阵嘛，对不对？我们在前面有教过反矩阵要怎么求 solve。所以我们可以用第四个变量跟第五个变量进行整合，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整合哦。好，我们先指定我们要第四个变量跟第五个变量，因为它刚好是 incon1 跟 incon2， 对不对？然后 df 等于
这个它两个变相，所以 df 是2。然后接着这个东西，它是不是就 incon 了两个系数？这样可以吧？那 percent 乘 percent solve 这个东西，这个是不是 incon 了两个系数的反矩阵？这样嘿，再乘上 coefficient 这个 incon 了两个系数，这个东西就等于 chi square 的值。这个东西啊，如果你把 p value 直接算出来的话，它的答案是10的负9次方左右。好，所以这个它显然是有显著的嘛，对不对？好，我有点难相信这个运算的结果。那我们来看，我们不要看4到5好不好，我们看3，因为3这个比较好。第三个变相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结果，第三个变相的结果 SBP 它理论上，哦，这个太小了，我们看这个好不好。第二个变相，第二个变相它应该是 8.27 乘10的负1次方嘛，对不对？我们一路算下来看答案，对不对？好不好？哎，看到了吗？完全一样。好，这样知道了吧？所以 weight test 它是什么呢？ weight test 就是把上面那个式子啊，把它扩展下面，这就 weight test。有没有觉得好像没有很难的感觉？哎，看根本就是完全一样的东西嘛，对不对？只是用矩阵式去表达它。好，那所以啊，这边如果是4到5的话，我们就可以，我们是不是就可以算出它的这个检定那个？好，如果你只想检定第四项的话，它结果就会跟 T value 做的检定是几乎一样的，这样可以吧？好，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事情呢？请你啊，在输出你的结果的时候，除了输出你的 coefficient 以外， coefficient 的部分，请你去看一下前面那个，就直接贴练习的答案就好了。你还要输出 global P value， global P value 怎么算呢？就使用这个 weight test 去算嘛，对不对？这样可以吧？那哎，在这里啊，这个如果注意到是哎，这个有时候它是两类，有时候是三类，有时候是这个连续变相。那它的这个 weight test 它整合的这个部分就需要做一些改变嘛，对不对？这个部分你可以试着解解看，看有没有办法写出来。如果你写不出来没有关系啊，我们大概花十分钟的时间让自己尝试一下。如果不行的话，再花五分钟的时间看一下答案，这样可以吗？因为这一题真的比较难啊，讲真的，你要理解 weight test 是什么的话，就已经有点困难了，好不好？那我们就试一下，首先你要先试一下 weight test 到底怎么做了，好不好？好，就这样。好了，我想这个 weight test 大家可能第一次接触啊，这个第一次接触你要非常会的话，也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啊，好不好？那我们需要知道一件事情啊，我们现在如果我们 xdata 这个 xdata 里面一定有 n 个变相嘛，对不对？那它有时候它在做 weight test 的时候，它只要用一个变相，有时候用两个变相，对吧？那这个怎么决定？这是不是看它是不是连续变相？它如果是连续变相的话，它是不是只占一个名额一个位置？那它如果是类别变相的话呢？它就会占类别数减掉一个位置，这样可以吧？因为其中一个要当 reference 嘛，对吧？这样可以接受吗？所以啊，我们需要啊先产生一个 weight test 的一个序列。这 weight test 的一个序列啊，在下面这里，我们需要去产生说，哎，这个它 star value， 因为截距我们就不算嘛，对不对？所以 star value 是2。那如果它是 factor 的话，它的 n value 就是类别数减掉1，那再减掉一个自己本身啊，好不好？那什么意思呢？如果今天它 star value， 它第一个一定是截距嘛，对不对？然后我们从这里开始，这里跟一截距，那我们 star value 从这里开始嘛。那如果它的类别数是2呢？它的 n value 是多少？是不是2？为什么呢？因为它就只有这一项要嘛，这样可以吧？那如果它的类别数是3呢？它的 n value 是多少？是不是3？类别数4呢 ？star value n value 是不是4？这样可以吧？就是这样几个嘛，对不对？所以就 star value 加上类别数减掉2，就是它的这个 n value， 这样可以吧？那如果它的是一个连续变相啊，那当然 star value 就等于 n value 嘛，这就是我们要的，这样可以吧？然后我们把 star value 到 n value 把它放到这个 variable 这里来，然后啊，它的 star value 啊，在全部结束之后，我要把它跳一个，就到下一个这里继续算，这样可以接受吗？所以关键的语法在这里，也就是说，我现在要去检定啊，我的 x data 里面啊，它的第一个变相是什么？第一个变相如果是连续变相，那就是2到2，这里出来就是2到2，然后接着把 star value 加1变成3开始，
然后去看它下一个变相好像类别变相，对不对？三到三，下一个四开始，下一个变相是一个类别变相，类别数为三类，四到五，这样可以接受吗？所以它的这一串语法，它在表达这件事情，好不好？那这一串语法来表达这件事情呢？我们把它全部复制贴上，然后最后我们就把它存成 my list 嘛。好，如果你真的是看不懂也没有关系啊，你只要会用这个语法就好了，好不好？但是你可以回去，你可以回去好好的，就是再了解一下我们这一串语法它在做什么。我们把它复制贴上，然后我们来做一个分析。好，这样是不是我就可以得到 SBP 对 income 的这个就是，哎，这个 income 我没有把它类别化哈，我在这里先把它类别化。好，那我把 income 后面再加上一个，主要说再加上什么diabetes， 再加上这个 EGFR 好了。你看 EGFR 跟这个，它这个就不会跑掉，这个数字完全等于它嘛，对吧？可以接受吧？它就不会跑掉，为什么？我们刚刚的语法写好嘛，对不对？好，那如果说我们现在把这个就是 income 跟 SBP 调换的话，这个答案还是一样啊。来，我们把调换前跟调换后，我们来看一下啊，它不会弄错哦。好，它这两个就是直接调换嘛，对不对？它没有错，对吧？可以，那就是那边有写好。好，所以说这个，就是这个就是 weight test 这里的结果，大概了解了吧，对不对？我们基本上我们要做这个分析啊，大概最重要的分析就是这个 linear regression 跟 logistic regression。它的这个信赖就是点估计跟95%的信赖区间，还有它各自的 p value， 这个层次直接就会给了嘛。第二个就是它的 global p value， 我们要知道了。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基本上大致上简单的分析就已经学会了。那我们现在来学一个就是最后一个常见的这个分析啦。我们现在讲就是多变量分析哦，多变量分析我们就今天就讲三个 model， 那我们之后统计分析的部分就不会再讲统计分析了，下一节课开始就画图。如果你觉得这节课你听不太懂，不用太害怕了，好不好？反正下一节课开始又是一个全新的开始了。我们下一节课画图，干嘛？看到全新的开始会觉得这什么没有连续性？干嘛要笑得这么夸张？好了，我们之前也有讲过了嘛。我们下一节课开始就画图，画图我们会四节课之后我们会开始写网页。那每一个 block 都是一个全新的开始，好不好？干嘛要举手？要问什么问题？不要害怕嘛，要问题就讲啊，对不对？好啦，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最后要教 Cox Proportional Hierarchy Model。这个 Cox Proportional Hierarchy Model 啊，它需要一个套件来做，需要一个叫 Survival 套件来做。安装套件的方法不需要我去说明了嘛，对不对？好，等一下大家自己安装完套件哦，接着 Library Survival， 你就可以得到 Library Survival 之后，你就可以使用那个套件啦。没有安装的自己学会怎么安装嘛，对不对？好，这个套件的说明在这里。最恐怖的是什么？它有176页，这不，我们不可能叫你现在看完了，好不好？你有兴趣你自己慢慢看啊。那我们来看一下重点的函数，好不好？重点的函数其实就是 Cox pH。这个 Cox pH 为什么我们要用这台函？因为 proportional hazard model 嘛 ，P 就是 proportional，H 就是 hazard，Cox 是它的名字，叫 David Cox， 是一个美国的统计学家，现在是院士，应该还没有死啦，好不好？但是我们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死，他应该已经快死了，已经86岁、87岁了，应该已经快90岁了。好，那这个 David Cox 他发明的这个 Cox Proportional Model 啊，我们要怎么使用它呢？一样，先把你想要分析成这个就是类别变相，先把它 factor， 然后接着这个 Cox Proportional Model 它比较特别啊，它的公式需要我们有一个 time variable。跟一个 event variable， 这个 time variable 在我们的范例是用 survival time，event variable 在我们的范例是 death。好，你有了 event variable 跟 time variable 之后啊，后面就是完全一样了。那我们看一下出来的结果，你会发现这个 model 它没有截距，这个 model 没有截距哈。这个我好像也没有什么机会跟你们好好解释看我是用它的 model 是怎么做哈。那有机会的话我再好好解释好了，因为我觉得就是你统计课。解释的可能也不是非常清楚，那我有机会再跟你们好好解释一下，就是那个 Cox Proportional Hierarchy Model 它是怎么算的。
那它这个算重点是，哎，你有了这个 result five 之后，哎，这些东西我其实都有嘛，对不对？好，那我要怎么把这些东西弄出来呢？一样，请你 ls， 好，这里面有 coefficient 嘛，对不对？好，哎，结果又是没有了，对不对？所以说一样，我们先给它求个 summary， summary 完之后。Summary 完之后，这个里面的这个 result 6里面的，它哎，这里面是不是就有了，对不对？这是不是就是我要的东西了？好，这个是我要的东西之后啊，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怎么样使用这个使用它一样啊，这个你需要这个它的 p value 是用 z 分布算出来的，所以说在计算 95% CI 的时候，它也是用 z 分布算的，这样可以吧？好，所以那 hard ratio 的转换跟 odds ratio 完全一样，一样是 exponential， 你就可以得到 hard ratio 的这个就是点估计跟 95% 信赖区间，好不好？那这边我们就直接把它贴下来。好，首先我们还需要先贴这行啊。好，这样你就可以得到它的 hard ratio 的 95% 信赖区间跟它的点估计。好，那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我们学会了以后，我们的 weight test 一样可以套在 Cox proportional hard model 里面，它的 coefficient 一样就是刚刚那个东西。那 VCOV 呢， VCOV 比较特别，它需要用 result 5里面的 var， 那里面的 var 就是我们的 VCOV。 那一样我们的可以只针对第 N 项开始整合，然后一样进行这个，这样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income 的 p value。好，那如果你想要只看一项，就是去检测它是不是对的，我们就这样检测下来。你看 p value，p value 是 0.12， 那我们再看一次刚刚的这个 coefficient， 第三项，哎，是不是 0.12， 完全一样？这样可以接受吗？所以说这个。就是weight test 在 Cox proportional hard model 上面就是这么做。好，还有几个地方，如果我们要把这个函数扩展到这个同时可以做除模分析，有几个地方需要改。第一个是它的 out， 就是它的 y， 本来我们指定它的 y 要么就是二元类别变相，要么就是连续变相嘛，对不对？现在你可以再指定说，它如果提供 time variable， 那我们就用 Cox proportional hard model， 如果没有，我们就使用 linear regression 或是 logistic regression 嘛，这样可以吧？所以请先给使用者决定他要不要输入 time variable， 他要输入也可以，不输入也可以，这样可以吧？那第二点是，如果他使用了 Cox proportional hard model， 那比较特别的是，第一个他没有截距，对不对？他没有截距，所以说那个 start variable 本来是2开始嘛，对不对？看起来就要从1开始了，对不对？因为他没有截距。第二个是它的这个 output 啊，它有它的 output， 这个是 proportion logistic regression 的结果嘛，对不对？ logistic regression 的结果啊，它你看在这里，它有一个 exponential 的这个 coefficient， 这个东西是不是多的？我要把它去掉，这样懂我的意思吗？你看跟前面比起来，跟前面这里比起来，它是没有那一项的哦，这样可以吧？就是为什么会不一样？因为它两个套，就是它两个函数做出来的东西不一样，这样懂我的意思吧？就是 Cox proportional model 那个函数是 survival 这个套件提供的，它提供了这个 coefficient 的 matrix， 它多了一些东西，所以你要把它删掉，这样懂我的意思吗？所以说，哎，你要做的就是这样子。好，那我们就是大概就是给大家练习一下，好不好？好，我们来看一下要怎么做啦，好不好？那重点就是，哎，我们刚刚已经讲了，我们条件判断式啊，最开始的时候，哎，我们需要指定一个 time variable， 拿它初始值是 null， 哎，我们这个函数可以填这个预设值，这个我们应该知道吧？那如果没有使用者没有填的话，就 is null， 那这样子的话，我们所有的函数照贴，这样没有问题吧？那如果有填的话，我们是不是就用 Cox model 了？我们就用 Cox model。那我们用 Cox model 的话呢？有哪些地方我们需要改的？来，这里，首先第一个，
在这里我们是不用，在这里我们是不用动的，要动的是这里啊。就如果啊，如果它是用 Cox model 的话，如果它是用 Cox model 的话，来，它的 star value 本来是2就要改成1，这样可以吧 ？If noon 看的话 ，star value 就是 2，else 的话 ，star value 就是1，剩下的就完全一样了。反正就是 VCOV 我得到了以后 ，VCOV 我得到了以后，我就这个我就可以用 weight test 来计算了嘛，对不对？这样懂我的意思吗？好，我们把这边复制贴上。如果你这一大串看不懂的没有关系啊，但是你要至少你要会用嘛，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要怎么用，好不好？好，我们把它全部贴上。好，这样我们现在是不是有个my function这个玩意了，对不对？好，这个my function啊，我们来试一下，好不好？首先，一样，我们先试一个最标准的，就是，这是 glm， 对不对？这是 glm。好，那我们把这个my function 把 time variable 填进去之后，你看它是不是做的就是 Cox proportional hr model 了？出来是 hr 嘛，对不对？这里出来的是 or， 对吗？那我们把这个东西改成，把 incon 跟 SBP 这两个调换顺序，你看它出来结果1122211，对吧？它不会偏掉，这样可以吧？那你如果能够做到这件事的话，就代表你对这个程式语言理解是非常，就是你已经踏入这个领域了，好不好？好，那我们来检视一下，就是自己要怎么样会嘞？就是这个其中作业了，好不好？就是我们已经说了，就是我们的其中作业是什么了嘛，对不对？那如果你觉得啊，这个就是我们主要就是要做 table one 嘛，对不对？自动化的输出报表，那自动化的输出报表，如果你觉得做一做还觉得还不错，对不对？连 table two 都想要自动化输出，那你就可以参考一下，我们前面已经有这个，就是我们最后要输出的结果大概怎么样嘞？就是这个人家出来的话，crude 的跟 adjust 的我都要有，那这个结果当然就是 weight test 出来的结果嘛，这样懂我意思吧？这个就是 weight test 出来的结果 ，weight test 出来的结果，你看这两个不一样，对吧？这两个合起来不等于它嘛，对吧？这个、就是 weight test 出来的结果。如果你 weight test 出来的结果，你可以就是你也可以就是 print， 你就把它填到这里来，然后剩下这里就是这个我们平常的这些东西嘛，这样可以吧？好，那如果你觉得你也可以写出这样的话，我们也是欢迎的，好不好？那就是我是觉得我们应该选出一个这个，你们组好队了没？你们全班一队吗？还是那个学长不想跟学弟？还是学弟怕被学长凹？你们怎么分配的？没有人告诉我一下嘛，对不对？我。真的吗？全班一队是你讲还是？大家同意的。大家同意，那谁要做一个 lead？ 我们找一个 lead 好不好？必找学长吗 ？lead 要做什么事 ？lead 最重要的事情就是 lead 要把那个谁要负责哪一个部分要弄好，对不对？我们这个既然大家要一起做的话，我们就来学个程式开发的一个流程，好不好 ？lead 是当 PM 啊 ，lead 不写程式啊。你们 lead 是不用写程式的哦，你们听到吗？你该当 leader 不用写程式，但是他要把哪一块给谁要规划清楚啊。leader 要规划什么？leader 就是 leader 就是当 PM 嘛 ，PM 做什么很简单，就是来这个进来东西进来以后，对不对？东西进来以后，那就是这个首先先判断什么事情，对不对？标准一，假如说他的 leader 说我们现在要刻一个什么结构，对不对？那标准一。这个条件就是某某人写，对不对？那下面这一串程式码，那就是那个人写，这样可以吧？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你们不要以为立的，你们首先你们也不要以为不用写程式很简单啊，好不好？那你们也不要觉得就是写了，你们也不要觉得被立的指派了某一项任务之后，下面觉得很简单，这个整个程式是复杂的，好不好？这样可以接受，这个就是你们团队合作啦，不然的话就同个人写嘛，对不对？同个人写就没意思啦，对不对？好，立德先说，举例说，我们现在啊要写一个，我们刚刚说 table one 对不对？ table one 就是 group， 然后这边有很多个嘛，那这边是不是有 p value 对吧？那立德要做一件事情啊，立德非常简单嘛，首先，如果你这样子一个
一个区块一个区块可以写出来的话，最后就是回圈把它包起来嘛，对不对？所以回圈包给某个人，对，回圈给某个人写，这样可以吧？那接着那个区块，那一个区块里面有很多判断式啊。首先我要判断它是、要用什么函数什么函数，对不对？要把 p value 叫出来，然后那个东西叫出来嘛，对不对？你们就是每个人负责某个项目啊，好不好？我是觉得就是请科比少这个担任 leader 这样子有点虐待他了，好不好？我们来派一个一年级的好不好？我们请那个一年级的规划出一个草图，然后让这个科比少来复核，好不好？这样可以吗？你们要当 PM 呢 ？PM 不用写程式哦。再给你们一个机会。鲶鱼、啊，你看起来很会写程式的样子吗？那你有没有觉得你比较适合当 PM 啊？也没有。那你适合什么？你适合挂名。我不是。没。啊？那你呢？你觉得你很适合写程式吗？那我不适合写程式，我适合规划流程。好，那你就来规划流程，好不好？好，你规划流程，然后给科比小看过，他觉得可以，你们就按图施工。好，这样懂我意思吗？好，你知道流程要怎么规划吗？你听得懂我意思吧？不知道。他妈的，你不能说只要挂名啊！你要告诉同学，你要很清楚的告诉同学，你做什么，做什么，做什么，这样懂我意思吗？那很难。老师，我会努力。因为我觉得。了解每一个小细节，就是你知道这两个，我跟你讲啊，这如果你要写，你们大家要合作写个程式哦，PM 跟写程式的都很重要哦，没有说谁比较不重要，而且你如果问我的话，虽然 PM 就不用写程式，但是我觉得 PM 比较重要，因为你 PM 给那乱规划，下面的人写出来一定就是、那一定是个垃圾，这样你懂我意思吗？那你如果说 PM 规划的很好，对不对？那剩下人，那某个人烂，那是某个人。某个部分烂嘛，对不对？你懂，剩下的部分是好的。老师，但是我知道哪一个人比较厉害。你不能说我知道哪一个人。没有，我就把全部交给他、啊。我的意思是让我知道哪一个比较难的部分要交给你。那你 PM 你就要知道这件事啊，这样懂我的意思吗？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练习机会啦，好不好？因为以后我跟你讲，以后你们那个找那个工作，写程式有写程式，就是 PM 叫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这样你懂我意思吧？那如果 PM 给你个错误的方向，那 PM 要他妈负责啊，对不对？你说 PM 说叫你说，你写这个，结果搞出来这个，所以 PM 要负责，这样懂我的意思吗？PM 要把整个流程要很清楚。那你说流程怎么实现这件事？工程师要做什么？我举个例子来讲 ，PM 说，判断这里是连续变量还是累积变量 ，PM 要做这件事，工程师要实现它。if 它是连续变量，我就要做什么 ；if 它是类别变量，我就要做什么。这件事情 PM 不用想怎么去 detail 执行，好不好？但是工程师要实现，所以说他们两个需要的方向不太一样，好不好？那你负责当 PM， 好不好？你画一个流程图给那个科比小看一下，科比小觉得 OK 就按图施工，可以吗？所以我可以问你问题吗？你不要把你的工作发包给学姐，没有学姐可以复合。好，学姐可以复合，好吧？啊，可是你一样给我们的科比小学长一些参与，好，好不好？你不要麻烦你不要他妈的，我跟你讲哦，到时候我们严格考核大家做事情的范围啊，好不好？好，可以吧？那个六个一年级的同学吗？一二三四五六对，你们就分六块，我觉得一定分得到六块啊，因为我们教的东西可多了，对不对？一定分得到六块，好，可以吧？好，就这样啊。那我们那个统一分析的课程就到这里啊，什么时候给我？就是期中考结束之前，就是因为教务处要叫我交成绩嘛，我也不太知道什么时候交了。反正就是其他课什么时候考试，最后一个考试什么时候，大概就那个时候交，好不好？可以哦，那我们就教到这里，我们下节课教大家那个画图啦，好不好？就这样。